OPPO Reno2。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我是王炯。今天这一期我们带来的是刚刚发布的 OPPO Reno2。这个上一代呢，不管是这个 Reno 还是 Reno 的10倍变焦版，我们在频道中都做过非常详细的这个体验和测评，尤其是10倍变焦版这边，这个在国内各种机型的横屏之中呢，我们对它的评价都是比较高的。这次呢，它的换代产品呢，可能跟大家想的有点不太一样，就是全面的第2代产品吧，因为它就叫 OPPO Reno2，但其实这次 Reno2 呢，只是一个 Reno S， 就是一个小升级版本，它并没有全面的革新掉，但是这一次小点上提升还是挺多的。不客观真体验，小白测评 OPPO Reno2马上开始。盒子方面呢，跟上一代的这个 Reno 呢是一样的，这个盒子都是这个长条形的，很少见啊，这应该是我们开的这么多箱里边最长的一个盒子了。手机咱们先拿出来，配件方面呢，跟之前的配件基本上是一样的，送了一个保护壳。这个保护壳呢，在一堆附送保护壳里边啊，算是质量非常高的，还有这种车线的处理，然后总体质感也不错，是一种仿皮革的材质。然后附送了耳机、数据线，还有充电头。充电头方面呢是 Work 闪充的 3.0， 它最高呢是到20瓦。我们说这个颜色是深海夜光啊，这个是它的官方名字。这个深海夜光的颜色呢，在视频上啊，不管是哪个角度，大家可能看着都是就是一个黑色的感觉，但其实它在四周呢是有很多这种蓝色的处理的，这个挺漂亮，就是从内到外散发出边缘的一些蓝色，还有中间的这个OPPO 的这个标志上面呢也都有这种蓝色的抛光处理，感觉非常深邃的一个颜色，还是挺漂亮的。OK， 手机方面呢，我们已经前期设置完毕，也是屏幕指纹，这个速度呢非常的快，就不用多说了。但是啊，我个人感觉它稍微的这个位置有一点点低，我正常握持手机，我大概这个位置是在这里，就是正好错了一个指纹识别的位置，我要稍微的向下一点。好在呢，它的识别面积是非常的大，我刚才试了一下，即便我只有一半的手指按到它这个指纹识别模块，都非常迅速的解锁，这一点上是比较好的，就是它的容错率是非常高的。不管你的手长或者是短，这一大片都是可以解锁的。咱们再来试一下，我按上半部分就直接解锁，我再按下半部分也可以解锁，这个就挺好的。OK， 尺寸方面呢，让我觉得有点搞不懂啊，就是这次它的尺寸呢是6.5寸，上一代的这个 Reno 和这个10倍变焦版呢，一个6.4寸，一个6.6寸，就是正好它们卡在中间，形成了一个完整的产品系列，6.4、6.5、6.6。然后分辨率方面呢，也是 1080p 93.1的屏占比，这个正面打开啊。我们打到设置界面，其实跟上一代的这个 Reno 相比呢，就几乎一模一样，就是你看不出来上一代跟这一代有什么特别的地方。但是啊，这个仔细观看之后呢，感觉这一代的 Reno2 下巴稍微的要比上一代窄了那么一点点，但是非常不明显。屏幕方面呢，最高亮度是说能达到这个500尼特，后期的深测之中呢，我们再详细跟大家聊。这次在 ID 方面呢，基本上没有什么特别大的改变，然后摄像头方面也是这种扇形的，我管它叫打火机啊，就是像一个打火机按钮一样这样的一个结构。正因为这种机械结构，也导致这个手机的厚度呢是比较厚的，它是9.5毫米的一个厚度，然后重189克，就是190克，再加上那个套，肯定就是200多克了。跟上一代这个 Reno 相比，握持感是一模一样的，也是两侧有这种非常强的弧面处理。但是在后背上，虽然颜色我非常喜欢啊，其实上一代这个也非常漂亮。不太喜欢的一点就是上一代它有这种非常强的这种雾化处理，这种磨砂的处理非常淡，然后感觉非常不容易沾染指纹，或者说即便有什么指纹，轻轻一擦，然后就擦掉了。但是这次是一个纯镜面的处理，就是上面是非常容易沾指纹的。前置咱们就不说了，这次 OPPO Reno2 最大的改变就是后置四摄。这个4颗摄像头的参数呢，我们在这里给大家打出来。主摄呢就是今年最热的这个 IMX586这个4800万的这个主摄 f1.7 的这个光圈，长焦镜头是三星的，广角镜头的是 IMX319来自索尼的传感器。后面呢还有一个200万的虚化镜头，这就是它的四摄的组合。四周的设计上呢也都是一样的，底部呢依旧保留了3.5的耳机孔，然后 Type-C 的接口。
然后电源键，然后里边也有一个绿色的这么一个小设计。上面这个听筒呢也不是屏下的，而是做到了这个边框里边，整个的这个设计上呢都是非常精致的一台机器。当然，我们目前呢还不知道这个售价，价格方面应该跟 Reno 呢是差不多的一个售价。另外呢，在电池上呢，它是4000毫安时的一个电池，对于6.5寸的一个机型来说呢，4000毫安时的电池还是比较稳的吧。刚才我也试了，在马达上呢，它也不是横向振动马达，就是非常普通的线性马达。前置方面呢，也是1600万来自索尼的 IMX471这颗镜头。光学防抖加上 UIS 电子防抖，整个摄像模组呢全面大提升，是这次 Reno 2最大的一个特点。咱们来看一下它的实拍样张到底怎么样。OK， 还是老规矩，在我们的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后台回复 Reno 2这几个关键字，本期视频的所有实拍样张和实测数据你都可以随时随地免费查看。Reno 2其他18项实测数据，我们也会第一时间更新到小白测评微信数据库小程序里面，大家赶紧扫码关注。这次 Reno 2在宣传上的第一个卖点就是它的视频超级防抖，这个拍了各种各样的视频，在这个微博上啊、B 站上啊各种各样的宣传。那么咱们实际来看一看这个 Reno 2的防抖到底怎么样，拍视频是不是真的非常强？本次对比测试，我们选择了 Reno 2、三星 Note 10 Plus、1加7 Pro 和 iPhone XS Max 4款手机，当然它们的价差都比较大啊。画质设置为现在最常用的 1080p 60帧，开启防抖进行测试。第一组白天视频中防抖效果最好的是 OPPO Reno 2，但是相较于其他3款手机，画面裁切也最为严重，损失了很多画面。三星 Note 10 Plus 单看防抖第2，但是画面没有裁切，综合实力表现最优。没有单独防抖模式的 iPhone XS Max 和1加7 Pro 表现最差，且 iPhone XS Max 的天空部分白平衡失调。第二组暗光视频中，防抖效果最好的依然是 OPPO Reno 2和三星 Note 10 Plus。Reno 2的裁切也依然是4者中最为严重的，画面局部会有忽明忽暗的现象出现。而 Note 10 Plus 暗光视频颗粒感最为严重，画面有大量的涂抹感。iPhone XS Max 和1加7 Pro 防抖方面4者垫底，各家都有问题。最后一组在室内灯光较好的情况下慢速下楼梯，依然是 OPPO Reno 2最稳定，但也依然画面裁切最为严重。三星和苹果其次。Note 10 Plus 色调依旧偏冷，1加7 Pro 防抖最差。OPPO Reno 2的视频防抖效果确实非常明显，甚至比价格高很多的旗舰也一点都不逊色。但是它是通过不小的画面裁切实现的，有得必有失。上一代 Reno 系列呢，就是高低配一个855一个710，这次的 Reno 2呢是取了他们的一个中间值。我感觉这是3台机器，就是可以一次性发布的，就是一个 Reno 一个Reno 2，然后 Reno 10倍变焦版。因为这个 Reno 2呢，它是730G 的一个处理器，当然这是一个新款的这个处理器。之前搭载这款处理器呢，只有一台三星的 A80。其实它跟730呢改变非常小，只不过是加了一个 G， 在游戏方面，就是 GPU 方面呢要更加优异一些。制程方面呢，730G 是一个8纳米的处理器，然后在7系列里边，它是目前7系列里面最高端的一个处理器了，骁龙这一边的啊。那么同级别的可能还有麒麟的810，人家是7纳米的，还有就是稍微差点意思的啊，可能稍微差一点的这个MTK 的 G90T， 也就是小米那边用的。那咱们看一看这些终端处理器谁是真旗舰，跑分走一波。当然，这就是我们的前期上手体验。后面的实测呢，我们会第一时间把数据更新到我们的数据库里边，到时候它的什么帧率啊、发热啊，全部都能看到了，在我们的数据库，可以非常直观的看到这些处理器的最终实测参数。OK， 简单总结一下，这次 Reno 2呢算是一个比较例行的更新，然后整体的手感和质感方面呢，跟上一代的这个 Reno 呢其实差别并不是特别大。但是啊，这个大家都知道，上一代这个 Reno 呢10倍变焦版跟这个 Reno 这个标准版的阉割是非常多的。这一代呢，其实它应该说是从这个标准版上做了一个升级，并不是在这个旗舰机上做了很多文章啊。我估计后面应该还会有一个
大的一个版本，或者说直接发一个更大的一个旗舰，比如说这个 Find 系列，因为这一台它不能算是非常绝对旗舰的。OK， 这个就是 OPPO Reno2的一些情况，应该还是主要面向线下的一台走量旗舰。OPPO 这个整个大家族有了 Realme 之后呢，其实 OPPO 这边自己的产品呢，大家都知道，之前 OPPO 发过一些就是非常线下，然后性价比非常低的1000多块钱的这种比较线下机器，现在呢基本那些机器全都没有了，然后全部交给 Realme 来做，而且 Realme 呢性价比做的也更高。其实对 OPPO 整个的生态来说呢，是一个非常好的事儿，因为这样消费者就不用买到什么 OPPO， 我记得好像是 A 系列的有什么机器吧，还有 720P 的屏幕卖1500多块钱，就在去年。这个就是 OPPO Reno2的前期的上手体验，大家持续关注我们的 B 站、新浪微博还有微信公众号的小白测评账号就可以了。除了视频呢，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每日新鲜资讯、每日语音，还有我们的小白用品商城，3天无理由退货，180天保修，还有数据库都可以在我们的公众号直接进入。不客观真体验，小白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这个蓝色确实挺漂亮，那种渐变色。